比照片还要清晰的画，这回不是伪军人，衣服上的褶皱和花纹，脸上的粉刺，根根分明的眉毛，放大后甚至能感觉到睫毛在微微颤动，仿佛下一秒眼睛就要睁开了。最绝的就是这些泡沫随行而动，大小不一，薄厚不均。再仔细看看这些泡沫的反光，居然还有油彩的效果，真实到让人只想给它冲洗干净，给它递上毛巾。这就是超写实画家蔡杰的作品，有人称他是小冷军，但因名气不如冷军，价格也只有他的一个零头。也有人认为蔡杰的作品达到了人类的极限，比冷军更胜一筹，您觉得呢？